品酒犹如艺术品鉴赏，依赖的是独特眼光，更多的是生活品味。始终追求最好的，遇上张裕杰百纳干红，是我最美丽的邂逅。它的浓郁醇厚，跨越百年时空，酝酿世纪感动。我的生活，我的态度，我的选择。张裕杰百纳干红葡萄酒。